万万没想到，关谷在调出墓坑的时候，竟然意外卡住了。安徽出土神秘八边形古墓，三具棺材摆放诡异。让人匪夷所思的是，三具棺材竟然是两女一男。要知道，八边形的古墓是十分罕见的，这也预示着墓主人身份和地位值得深思。那么墓主人到底是什么身份呢？两名同葬的女性又是何人呢？保持你的好奇心，我们点个关注，点个赞，接着往下看。在安徽长丰地区，当时的考古发掘中出现了一座罕见的八边形宋代古墓，并且在古墓里面，考古人员发现了三具棺椁。那么这三位合葬在一块的究竟是什么关系呢？此外，在这一座古墓里面又有什么样的文物出土，让这座古墓登上了国家文物局在2020年评选出来的十大考古发现之一呢？合肥市自古就是军事和地理重镇，很多耳熟能详的历史故事也发生在这座古城内外。那么自然合肥市地上地下的文物自然也是十分丰富的。就在2019年一次看似平常的道路施工中，工地在地下不断地挖出青砖，于是根据相关的经验来看，这应该是挖到了一座古墓葬。于是工地负责人立马把相关的情况上报给了当地的文物管理部门。在得知了相关的消息之后，合肥市的文物部门立马来到了现场。根据初步的勘察来看，因为客观的施工，这座古墓的墓穴已经暴露了出来。但是这座古墓似乎也是一般人家的墓葬，于是考古队对于在这座墓葬里面能发掘出珍贵的文物也没有抱着多大的希望。然而就在考古开始之后，考古人员意外地发现这座古墓还真不一般。首先，这座古墓采用的是穹窿顶的方式修建，也就意味着下面的墓室面积不会太小。为了保护墓室，考古队慢慢地清理青砖，而在清理完毕后，考古队发现这座墓室的形状是八边形，这在安徽还是第一次发现。如此罕见的墓葬，墓主人也不能是泛泛之辈。于是随着不断推进，考古队终于找到了墓门以及墓道。这时候考古队惊喜地发现，这座墓葬的墓门采用的是仿木结构，木建筑结构中的拱、瓦当、滴水在墓门上面清晰可见。这种结构的墓门也立马引起了考古全队的兴趣，能把墓门如此设计建造的必然也是非富即贵之人。而在进入墓室之后，考古队发现墓室里面并排安放着三具棺材，其中中间的那具棺材形制最大，从如此的葬制来看，应该是一夫一妻一妾一家人。按照当时的社会风俗来看，考古队认为这应该是北宋时期的一位官员，并且这应该还是位于其家族墓地的范围。在第二天，相关的开棺工作继续进行中，因为棺椁内外充满了淤泥和泥水，因此相关的清理工作也在同步进行。并且在淤泥和泥水里面，考古队发现了不少瓷器的碎片，因此考古队判断墓葬里面的陪葬物品应该大部分都是瓷器。但是在考察完现场情况后，考古队发现墓穴内部过于狭小，不利于开棺工作。于是考古队准备启动吊车，将棺椁倒出墓穴进行异地开棺。在相关的工作程序中，一开始调取两具相对较小的棺椁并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在调取那具主棺的时候，意想不到的情况发生了。因为长时间泥水的浸泡，因此这具棺材的重量还是比较大的。在吊棺材的时候，意想不到的事情还是发生了。考古队发现棺椁比墓道口还长，而且棺椁的一部分还卡在墓室里面。那么考古队也不禁好奇，
这棺材是怎么放入墓室的，但是当时的情况来不及多想，在拆除了一部分的木砖之后，棺椁终于被吊了出来。三具棺材都在检查仔细后送往室内的文物局，随后考古队针对墓室进行了清理，并且检查有没有遗漏之物或者证明墓主人身份之物，但是一番搜寻后并没有找到期待的物品。为了尽快确定墓主人的身份，考古队决定先对最大的棺椁进行开棺，为了模仿在墓室里面的状态，于是考古队决定斜着开棺。在棺材被开启后，大量的文物散落了出来，首先出现在众人眼前的就是一件瓷钵。经过清洗，这件白瓷完整釉质晶莹剔透，随后又发现了铜镜和漆器。此外，里面最为不寻常的是发现了一件漆砂罐和一个簪子，而漆砂罐是证明墓主人是官员的直接证据，但是在搜寻完第一具棺材后并没有找到任何证明墓主人身份的物件。于是第二具棺椁的开棺正式开始。在第二具棺椁开棺后，考古队被棺材内满满的随葬品震惊了，其中一件金镯子在清洗后更是和崭新一样。此外，大量铜钱首饰的发现证明这具棺材内部安葬的是一名女性，并且这位墓主人在去世时候应该带着精美的头饰下葬。此外，一件金贝木梳子的出现，其精细程度更是让在场的人啧啧称赞。但是让考古队感到失望的是，这具棺材里面虽然充斥着各种随葬品，但是依旧找不到证明墓主人身份的直接证据。而在第三具棺材里面依旧找不到墓主人的身份的直接证据，只能通过对比发现，相较于第二具棺材内的随葬品，这具棺材里面的墓主人应该是一位侍妾。可是就在众人搜寻完毕所有的棺椁之后，包括墓室墓坑内外都没有发现证明这艘墓葬的墓主人究竟是何方神圣。从其陪葬物来看，生前肯定是一个非富即贵的主，但是没有墓志铭和相关的铭文，这个问题的答案只能是个历史谜题了。那么你认为墓主人是官员还是商人呢？